护持中华印经协会，邮政划拨户名中华印经协会，划拨账号1965848219658482，银行账号，银行代号土地银行005，账号012-001-194-788012-001-194-788。护持印证经书、佛书、经幡、结缘品。你听说外地可真改运，此祝福一波你挑内头牛半肉。在讲用心过后，为许多手机电视、生意诈骗、抢购面用之下 ，bbs.cdc.gov.tw 和点飞博，第一线确认基本资料。提供你有气急急、跳气困难、心肝跳胃痛、杂杂皮肤热气转瞬、指甲肉转青个枕头、强忍皮脸肉直直叫。三年有信号，谁找我改便宜？送65岁韩国七家大概民众强度点会救险，国内抢修一下穷下大概不行业，快时下线送一条单，总穷有五台梯，下好记得联络你穷下大概不行业，做此珠风景，扎下几家隔离，提供你有按下高级的 app 来抢几家送传随机改 ID， 照顾几家没报复其他业，重用流行疫情指挥中心关心你。接下来请收看长老发语。昨天我们讲到一些诸法的自性，在自性上有理有事，凡是一些色，那色相呢，它是指耐的，有指耐的，有相的，都叫事。凡是无性的、无相的，这就叫理。咱们经常讲心，心啊，心是事啊，是理啊。咱们这个散心，咱们这个思维，这是事啊，咱那真心不见相的那是理。在这种两种含义，说我们要离虚妄的分别，是离开事。理呢，我们离不了的，也不能离。
说离分别是色，达到无分别那是理。说么色受想行识，这五蕴法是四法，让它没有颠倒，没有辞滥，那是理法。但是这要有两种业，业是作用，我有两种作用的不同。嗯，一种是咱们现在所行所做，这个业就是生灭的业，这些所有的你的修行也好和行动也好，一些散相好，这是能坏的，能坏的。在它坏的时候你不觉知不知道，它相续不绝的不间断的坏。比如说我们这幼体在念念不住，念念生灭，在坏，在坏，我们感觉得到吗？你听课来听课的时候，那听完课了，这只一个钟头，再一个钟头坏，就是那个行运呐，行运在那坏。一个钟头，一分钟不是一分钟的，渐渐坏，不是顿坏，你感觉得到吗？但是它相续不断的，念念生灭，念念生灭，这是你不觉知的。说菩萨在行菩萨道行的时候，不辞滥，辞无知无明，而欲辞，那就是滥。在念念的滥的时候，不知道，因此，在你静下来的时候，观照。用理来照的时候，你就明白了。那这个明白的时候就叫无辞滥，不明白的时候就叫辞滥，辞滥的时候就叫是，无辞滥就是理。那菩萨他在受生行菩萨道，他在受生的时候无辞滥，一切众生受生的时候，就是入胎住胎出胎入住出这三种，一切众生都是在辞滥当中，菩萨呢他无辞滥。在正入胎的时候，一切众生他不知道，他并不知道这个时候是入胎了。在住胎的时候他也不知道，无知。入住出三界无知，是转轮圣王，他有福德，有智慧，他知道迷了，入胎了，他知道清楚，他不知道住胎，住胎里头就迷了，除也不知道。佛说的啊，说转轮圣王是这样的，
觉菩萨，咱们称他菩萨啊。独觉是二乘人，要升为圆觉，圆觉就叫独觉。在他入胎住胎他知道，出胎他不知道了，迷了，出胎就迷了。菩萨入胎就是实性为菩萨修道时候，那种时候入住出他都能知道，都能知道。这三种有时候差别啊，一切众生，咱们凡是有情的，不管畜生啊、猪啊、马、牛、羊、鸡、算是都是有情的，他是入住出都不知道。算轮圣王能知道入，而不能知道住出。独觉菩萨他能知道住入，入胎知道，住胎知道，出胎就迷了，不知道了。菩萨呢，入住出三时皆不迷，凡夫呢都是迷的，都是迷的。什么叫慈烂相呢？慈烂，那么在这个转轮圣王，在菩萨他有慈烂。凡夫两种都具足，慈烂。凡夫不知道，轮王独觉他入胎的时候他知道，知道啊。在胎里头就是什么呢？就是粪坑或者厕所。但是独觉菩萨的见着他看是个房舍，并不是干是胎。或者是华林，或者林园，或者游览。要是他是个男生，现的是男生，他对母生耐，他不愿意去做儿子去了，他对他情耐。对父生嗔。要是女呢，他对母生嗔，对父生耐。大地经啊，涅槃经啊，俱舍论呐、都是这样说的啊，都是这样说的。菩萨他没有这个现象，他没有这个耐情的现象。他是跟有缘者，跟我有缘，借他的房舍。这里头就说着有迷雾之不同，迷雾之不同。什么叫魔？什么叫做佛事？那个轮王独觉他叫迷了，菩萨不是的，菩萨是做佛事，他住胎还是说法，入住出胎都在说法。等到我们下文到最后学离世间篇，离世间对这个问题讲的非常的多，什么叫魔事，什么叫菩萨事。除一切诸法之外的时候都叫魔事，起心动念就叫魔业，魔业。咱每天起心动念，每一生这些个念头
就叫魔业，魔业。菩萨把这看成呢是魔事，觉察道不悟，觉察道是迷魔事，不随他所魔。就是不随这种入住出胎的转化。菩萨定力强啊，这说咱们这是讲定力啊，其心不动，不忘是菩提心。在五蕴上讲，有十种魔，叫蕴魔，它在其中生着一个取，一个舍，生取的执着，常时在烦乱杂眼当中，这个叫烦恼魔。所做的业叫业魔，能给你做障碍。还有心魔，心魔是高慢思想。死魔，死魔，咱们每个人啊，在死的时候你不知道了，就死啊，昏昏动动，痛苦到极点，死了。死了，一死痛苦没有了，那该生入哪一道又入哪道去。偏魔是搞慢心特大的放松的。横执着取舍，有些个不愿意要，要舍掉，有些个执着要取，认为是好的，这叫什么魔？善根魔。还有三昧魔，受定入定修行，说修行三昧，沾着未尘，感觉是都有入定啊，修行非常的舒服，六根蕴悦，当你入禅定的时候身心难悦。这有胃，修定有，这叫讲那个小品般若，讲这讲的非常详细啊，这么叫胃魔。善知识魔，善知识还叫魔，不是那个善知识，是吧？你起执着心，识起执着心，还有菩提法字。菩提法自魔，菩提法自魔，是不是要舍？该舍的一定要舍，觉悟、舍弃、前景，不愿意舍离，这叫菩提自魔。这十种都叫魔。心魔是体上说的，还有他的业，魔业，魔业也有十种。没有菩提心的所修行的，不论修什么，没有发菩提心，不依着发菩提心而修行，都叫作魔。妄思菩提心，修筑善根，都叫魔业，不是正道，叫魔业。这个包括太多了啊，这后头都是讲这个问题的啊。讷心的布施，讷心布施，心里不高兴，舍的时候没有生欢喜心，没有依着菩提心，这叫魔，魔业，魔的作用。
你说这个问题啊，大家知道，所以发菩提心非常重要。所以咱们没讲《华严经》的时候，专讲发菩提心呢，讲《大乘起心论》，讲的都是劝发菩提心。不发菩提心，修修的善根的福德都落于魔业，都叫魔业。不是善心所，不是恭敬心来行布施，或者嗔恨心。持戒在修净持戒律时候，他起烦恼。你看这戒律啊，控制太严了，或者自己不愿意的时候，起嗔恨心。这叫讷性的人，没有恭敬的布施。这个时候呢，他的轻慢、滥意、嫉嫌，起这种智慧，讷智慧，因为他不精进，是懈怠的。这个一共有十种，是挣扎我慢的，挣扎我慢的。没有恭敬心，没有菩提心，对一众生，他就有嫉嫌，看这也不对，看那也不对。这个慧啊，不叫智慧，叫讷慧，讷慧。这个呢，都是增长讷慢的，对于众生多生恼害的，是不求正法的真实智慧。这种呢，其心必讷，想开悟啊，办不到，永远办不到，是吧？这就叫魔业，魔业，魔业。街上有人觉得有贼来偷，涅槃经讲，在邪正品里讲，说这个魔能变成佛，他能视现成佛变成佛，但是他是魔，回头视现做阿罗汉。你来怎么分辨呢？必须得要发菩提心，以菩提心来分辨。为什么魔能变成佛？完了，有时候问佛说魔是能变成佛身，那当然也能变成阿罗汉了。我对这个问的人说，说善男子，比如所说，要是你这样说，你对佛生起疑惑怀疑，哎呀，这佛该不是魔变的吧，生起疑惑。这个不应受，不应领受这种含义了，不能听这些话也不能说。为什么？要你去自己关照，善于分别，善于分别。佛说的比喻说吧，说这个家里头有那贼啊来偷狗来了，或者家的佣人说使女，就骂他，说赶快走开，你要不走，你要想来偷东西，当多辱命。那偷狗的贼啊，闻着就跑了，他去了再不回来了，再不回来了。佛就对于说这些个弟子们说，汝等从今，从今以后也应该入世降伏波旬，波旬就是来偷盗的，来变化的。
我不能把它作为，或者作为自己家人想，不能把它当成魔，不能把它当成佛，魔是现的佛，不能把它像佛。你要是这样思想，要把它错印了，它常细数你，它就细放你了。你把它遣走，说你是假的。如果有这种思想都遣除了，这叫正念。咱不讲正念吗？什么叫正念呢？把这些都排除就正念。这是说你修说修行的法门，要让它没有此乱行，说你一定保持正念，千万莫胡思乱想，就这个含义。简单说就这么一句话。你要这样修行，你成就了无量的正念，不这样修的话，正念不生。此菩萨成就入世无量正念，与无量和尚其宗，从诸佛菩萨的善知识所听闻众法，所谓的甚深法、广大法、庄严法、种种庄严法，演说种种名句文身法。菩萨庄严法，佛的神力，光明无上的法，正希望决定解，决定解就是正念啊，清净法，不做一切世间法，一切的世间共法、不共法、菩萨自的无上法、一切自的自在法，菩萨听闻入世法已，尽阿僧祇劫，不忘不失，心藏意念，无有间断，这就叫正念。菩萨成就入世正念，什么是正念？一段上来念的这一段文都叫正念。这一共有十五种，这十五种都叫正念。正念怎么产生的？证了离体了，菩萨证了离体了，咱们所说的明心见性，住在体中，咱在实住，实住菩萨位就讲了。在梵行品讲清净无为，一切清净，无怨无作，清净无为，真实的体性，这叫正法。正法就是所证的离体，所证的离体甚深广大。为什么甚深广大呢？空故，真空故。在这个真空所起的缘起，在这个体上所产生的做的业用，所做的业，这是一体而起的，具有一切德相的，这叫菩萨的正念。这些都说的是理法，理法界的法，以理来成事，事事都是理了。这一下上头这段经文有十种解释，
什么是所证的离体呢？